将阮的心肝藏在你的手内，你敢敢甲阮我看卖？不免什么誓言，不惊任何阻碍，若有你就有全世界。过去袂负陪伴你，阮决心爱你到未来。爱你到未来。无论是海角天涯，有你的所在，就有我幸福的门牌啊！无论是啥人的爱，阮拢嘛无爱，你是我，你是我。一生的期待。你嘛知影，我无想要下这个毒手，啊，毋过因是生是死，最后的决定权毋是伫咧我的手头，是伫咧你的手头的。你爱考虑互相说哦。秋美，因拢是你的亲人、朋友，你敢忍心下这个毒手？我有讲过，我无想要伤害伊。啊，毋过我嘛有甲你讲过，你若是毋答应结婚，就当归于尽。你伫咧威胁我？我是伫咧威胁你，安怎？我你要失去耐心哦，你紧做决定。文华，你袂安尼答应甲伊结婚啦？秋美，你若是逼文华甲你结婚，干来毁掉你家己的幸福啊！文华，就算讲妈妈真是会死，我嘛袂要互你甲秋美这小查某结婚啦。废话减讲啊！我互你1分钟考虑。文华，即马这种情形，你敢愿意？搁互秋美一次机会？秋瑶，袂呢？文华，你袂咧娶秋美，讲啊袂咧辜负秋瑶。文华，只要秋美会当得到伊家己所认为的幸福，为着妈妈、爸爸，还阁有大家，我家己安怎拢无要紧。结婚这时间到，你到底要甲我结婚无？继续婚礼。交换新婚。警察来！警察来！来，警察来！免管伊啦，先甲文华带走，你往后门走。行。你少了，赶快开！好，谢谢。妈，小玲，你奶奶家，妈无代志，你别烦恼。拢是都秋灵之福，
恁大家才会当解困。高长，你的意思是？本来啊，这算强下我要来吃，好佳才是小玲去报警救我，伊也说服这顺呢。甲警方讲，恁有权利接警方，唔才来这里救恁。咱若无看秋美甲文华，秋美已经走啊，我甲文华压去。妈，你莫烦恼了。秋美阿姨袂欺负爸爸，爸爸袂有代志的。好，我知影，多谢呢，真多谢哈。阿春，当署长甲秋月小姐已经无代志啊，因哦，那边就会转来啊啦。月春，你转来啊，你平安无代志啊？彩云啊，这段日子互你操完啦，是的。你莫安尼讲，你平安无代志就好啊。来，秋月，来。哎，高长，你若平安无代志，转来，来，紧坐。阿春，今日出来自己较面爽，互大家哦过正运的，吼。来，坐。一帮这代志啊，拢总是因为我的羞愤之心所引起的，才会批去秋美的过一摆来作恶，中到秋美的家害大家去安尼劫持吃苦。高长啊，你莫安尼讲啦。其实这代志，我嘛有责任。叶川啊，咱看过多少的风风雨雨啊！唉，我念正前迄经，却是比不上修灵恰住之心，看透人生。修灵这个人啊，真正是真难得。伊的善良甲纯真呢，互我领悟到修复的可怕，也互这神呢停止造掉危机，化解咱的心魔甲危机。小玲啊，我做要感谢你哦。安尼以后，你的乖乖听我妈妈的话，袂冤家，袂欺负别人，啊对别人有爱心哦。老头家、明辉，还有恁大家拢无代志，实在是真好。你这段时间是走对了。老头家，讲起来吼，我真见笑。我带明辉出去的时阵，拄好拄到秋美派的人去互讲分去。也毋过吼，我即摆都无代志啊。对啦，前回嘛去互接生房转来，即摆伫厝里休困。好啦，大家若拢无代志，安尼就好。这个秋美，咱拢唔知影讲哦，是安尼要安尼一错再错咧。让秋美家己哦，紧想会通，紧出来投案。啊，若无互警方抓到，迄罪是搁较重呢。若真正向拐去，安尼上尾是要安怎啊？好啊，顺了，莫害我人你来。妈，我为什么被逼着不应该登记厝的？小芬乖，唔通哭吼，妈妈会带你登去厝的，吼，乖。秋美，你莫搁错落去啦，紧去自首啦。我歹自首，我歹坐监。我若自首，你就会转去秋瑶甲小玲的身躯边，
你就会甲我甲小芬放袂记。我不会，你不爱自首，敢讲要逃亡一世人？我也无要逃亡一世人啊！等我离开台湾，我就向东山再起啊！拢已经这个时阵啊，你还搁咧梦想？我毋是梦想，等我离开台湾去香港，我就用搁找机会搁出发。总裁，我准备泡水甲三号顶前食物件，食饱了甲三换换，小休困者，等下半暝转来，咱就让离开遮去香港啊。真是嘞，托你多谢你。小芬，你有听到无？咱会用离开遮，咱到香港了后，妈妈会买足水的厝，还佫有足侪玩具，真侪新衫互你，好不好？好。来，你食。托尼，你办了真好，等到香港了后，我一定会好好想你。多谢总裁，那呢，我就去准备暗时的代志啊。暗时啊，较细腻啊。小明，我保证你带小芬去逃脱。你的心若是轻若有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我，你是我一生的依靠。小明，我保证你带小芬去逃脱。你讲啥？你知影无？假使咱今日逃脱，就注定一世人都要咿呀呀，永远无法度转去台湾。我绝对袂甲你逃脱，更加袂让你带小芬逃脱。你无可能甲我讲袂啊，是毋？你即马一切拢爱听我的，我予你两条路行，一条就是对我乖乖去香港，另外一条就是你、我、小芬三个人同归于尽。你。来，小芬。阵就来啊，咱就要离开遮，你搁小忍耐者哈。小芬，有较好无？爸爸很伤心笑诶。小美，我感觉怪怪。照道理，咱这摆应该上船啊，也毋过托你家己手下鬼鬼祟祟，毋知你讲啥。咁咪，托尼，船来啊未？可能哦，今日风险较大啦，船会较慢到。感谢是啦，你应该袂亲像海狗因共款反背我啦吼。你真是敢反背我？其实本体啊，我真心想要安排你逃脱的，啊，就哪大，因为按照约束的时间要来接你。要毋过我想想的，正经的工金泉安排你逃脱，下场那真凄惨，而且你必须保险箱内底有藏美金，你安尼就走，我是啥物拢得袂到。
所以啊，我叫我叫我的骹手，甲村老大打发走。我对你真好，我掠做你真死定，想要甲你甲其他人同款，为着钱财想要反悔我。你有啥物资格教训我？你毋是共款为着钱，做真侪无天良的代志。我甲你所做所为比较起来，是一顿差高手，差远的。你掠准我，你即马佫是啥物总裁？你即马敢若是一个倒翻尔，毋是我爱听你的名，是你爱看我的目色，你知影无？你给我放开！放开！托你放手！之前拢无爱管伊，即摆会关心伊的生活。我叫你放手，你有听到无？伊还要甲美金交换是毋是？我是无可能放。搁再讲啊，我即摆甲控制掉啊，伊就无法度伤害你，变你甲伊结婚，对你对我咪拢足好诶。我叫你放手，你有听到无？你是倒是假死，假骗我！我甲你讲，你若搁讲到我了，我互你死啊真歹看。不啊，你别怪我，你紧带小要走，只要我莫讲出保险箱号码，伊就唔通对我安怎。紧走！啊！干嘛呢？你俩唔讲有钱做靠山，我都唔敢答你。安怎？我即马替你甲教死啦，你应该甲我说多谢咧。来，讲一句多谢来听看卖啊！啊？对啊，我是应该多谢你，我应该多谢你。注意，紧走啊！走啊！带上去紧走啊！紧走啊！开房开！干这里了！连迄到转正，去找饭盒甲手米，到即马一点仔消息拢无。也毋知爸伫咧建峰遐，敢有找到啥物线索？秋小姐，你莫烦恼啦，头家有去庙里，替秋碧小姐因求平安，我相信因绝对袂有代志的啦。希望是安尼。秋玉小姐，譬如，我听之前你互人拍伤，你拍伤是安怎？多谢秋玉小姐你的关心，我的身体拢恢复啊啦。其实我今仔日来是有重要代志要向你报告。什么代志？这段时间阮乌龙大拢有派人咧探听秋美的消息，拄则有接到最可靠的消息，秋美有租一间办公室。根据乌龙大推测，因遮人可能拢未遐家，所以咱大家拢找袂到伊啦。麻烦你将地址给我。好啊。无毋对，确确实实是你害文华甲小芬的。卡叔，你搁话要甲保险险的号码讲出来，你就会甲新文华甲小芬害甲愈水惨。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。你的人，我你是我一生的。
你搁还甲保险险的号码讲出来，你就会甲新文化甲社会害甲愈凄惨。托尼，你两个对落来，你试看卖，你试看卖啊！你是要保护印象，我就先互你死，看你命来保护。你是好的啊！小芬，你卖个跑！到底该过来。你想要安怎？不好，不好！你两个啊，就乖乖踮咧遮。你若想要逃走，我就爱新文化的命。给我放开！给我放开！你先出去。谢谢。托尼，这款手艺，小芬一定安怎？放心啦，手尾是我的财神爷，小芬嘛是我将来走路的时候保命，我袂对伊安怎。也毋过你，真歹讲啊。咱本地哦是无时无灾，田无沟水无流。也毋过你一直迫害我的计划，我本地佫想要放你走，也毋过我惊你去报警抓我安那想都毋对呢。所以啊，你叫我互你活命的机会啊，可能真困难。你是要安怎？杀你袂巧？放心啦，我即摆袂当你啦，因为我若甲你开始哦，手尾就会掠过，你都袂讲出保险箱的号码。对啦，假使讲你愿意哦，会当替我哦靠讲手尾，叫伊讲出号码，我就会当放你一条生路。你莫笑笑，这无可能。这种话哦，莫讲甲伤早，我会互你时间考虑的。妈妈，你的歹人会对爸爸安怎无？乖，免着急，妈妈会想办法的。托尼，你对文化安怎？只要你甲内底美金全部互我，啥我拢袂顶当，我阁会当甲恁一颗火啊送去一个非常安全、无人找得恁的所在。我真唔相信你讲的笑话。相信也好，唔相信也好啦。规定你无选择的权利。哎，你别让小芬闯走，我们这里追小芬不离。哎，小芬，你把小芬放开。还要放小芬哦，真简单啦。也毋过，要看你安怎做。小芬，小芬哦，生甲真水嘛，真得人疼。啊，唔知哦，甲袂去国外，会当嫁到偌济啊？莫伫遐你啊我。我甲你讲较白啦，我的内心要无啊。你若不爱甲美金互我，你就莫怪我伤害小芬。好，我答应你，我甲美金互你。啊，不过你要保证，绝对袂去伤害小芬。我保证，我绝对袂伤害小芬。啥？啥？别提。我寄美金互你啊，你即摆要放我三个人走哈？我会放走小芬，但不过你甲新欢就爱留落来。警察，起来啦！你是什么啦？行啦，起来啦！哎呀！来，去报告。小芬，你甲妈妈透开。小芬，来，唔通甲爸爸透开哈？小美，现在袂透开。因为
我要带你甲小芬去一个真美好、无人会叫了咱的所在。秋美，你莫搁做戆代志好无？你袂安尼对待小芬，伊是无辜的啊！你若有啥物气出在我身上啊？小芬还搁细汉，伊还搁真长的时间去享受人生、体会人生啊！你袂甲伊毁掉。我毋是要甲伊毁掉，我只是惊，咱若是走投无路，互人逼到行绝路的时阵，无人会当照顾伊。秋美，假使你还搁爱小芬，你就放伊走啊！秋美，我拜托你，你莫遐尼残忍对待伊好无？小芬，你爱乖乖听话，爱用功读书，爱坚强，唔通随便哭随便闹，知影无？你先去外口等，妈妈让你去找你吼。妈妈，你袂骗我对无？秋美，你想安怎？秋美，小芬，你奶姐让爹家哭，你慢慢来。妈妈跟爸爸直接来的，妈妈给我爹生的，妈妈说你们怎么给谁就会素材？秋美，秋美，你快帮我一面。秋哥，你来啊！文华，秋美，你紧开门还是手脚啊？你已经伫神父的面头前，答应要娶我做某啊！我嘛替你挂手指啊！你哪会还阁对我不忠，心不还阁伫咧受羞辱？我迄个时阵安尼讲是不得已的，不过我爱的人是伊啊。文华，你要哪会安尼对待我？不要紧，不管你要爱的是啥物人，为即摆开始，你敢若是属于我的。咱因举行过婚礼啊，即马就互咱宝林交杯喜酒。秋美，你莫安尼好无？秋美，你唔通做我代志，你先帮我一面啊！秋，内底情形安怎？我看到秋美伫内底，我惊伊会自杀。你现在马上进行开锁，恁继续甲秋雨讲话，引开就注意咧。秋美啊，秋美，你唔通安尼做啦！你唔通一错再错，去把我放出来，去抓自首啦！秋美，你唔通做我代志，你对小芬想啊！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靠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，是我，你是我，一生的依靠。你唔通一错再错，去把我放出来，去抓自首啦！秋美，你唔通做我代志，你对小芬想啊！妈妈，你记住啊！你记住，你是小芬的妈妈，你是我的。当我当了。来，小芬来，乖乖。秋美，你嘛听到小芬一直在叫你，你敢忍心放伊一个人是无？我嘛无想要安尼，不过我真是活得足痛苦、足痛的。无好，我刚才想要跟你去一个无人会叫了咱的所在。因为小芬，我如今出狱，你一定会好好照顾伊的，你别烦恼。
你要哪能讲你戏就拍倒？你，我偏偏还要爱你。秋碧，你干嘛搞？慢一点，你看看，秋碧，快点来！你怎么回来？怎么在这房间？要了不？我那个这边倒酒你再去，给秋碧。秋碧，你拜托你先出去好不？我来跟你讲，我今夜想袂开啦。出去，要了无？你冇。秋碧，我有真重要跟你讲，你和我落来好不？秋碧，我知影你有真多的委屈，你安尼做是不得已的。咱是姊妹啊，我袂害你的。你将你的毒酒放落来好无？我甲你保证，我以后绝对袂让你受任何的委屈。来，听姐姐的话。就毒酒放落来。是，我知影你对我好，不过我真是无迄个明明对你。我原谅你这辈当原谅的错误。算讲我无互人判死刑，我的后半世人嘛还伫个牢房内过，所以我甘愿即马死。秋碧，你让自首会减刑，我会甲你斗3工，我不想要失去你这个小妹啊！对啊，秋碧，你千万袂安尼做，卡出你安尼做，你敢知影小芬有偌伤心？无啊，你来答应我，爱好好照顾小芬，唔通让伊受到任何的伤害甲委屈咯。秋碧，姐。我发现你做错误，你还是亲像妈妈同款，遐尼啊爱我，一定原谅我。我拜托你，你嘛爱亲像安尼对待小芬、疼惜小芬哦，秋碧。秋碧，你袂讲话，你较坚强的，较忍耐的。我这关，袂一定要讲，较坚强的，你会无代志的，秋碧。什么代志？什么？秋碧自杀啦？啊！好，我知，我说过。连阮教练来，讲警方啊发现到秋碧，秋碧惊互警察抓去啊，啉毒酒自杀，即摆伫病院咧急救啦。等紧来病院看。我嘛做来去。好，行，你也要去哦？是啊。不管秋碧较早哪对待我，伊嘛捌做过我的媳妇，伊阁是小芬的妈妈，我应该去遐看啦。好啦，你若要去吼，甲因斗阵去，我一世人无要记着迄个小查某。准啊，代志拢已经过啊。过是过啊啦，过去做的歹代志，造成我永远的伤害，所以我一世人无可能甲放袂记。小玲啊，你乖乖当处理，袂出讲，知无？好。乖，来。
即摆情形啦？你阁唔知影？哎呀，这个秋美呢，这么戆啊，竟然啉毒酒自杀。哎，若真正死，小飞是要安怎？我是我唔好啦，要是我较早将迄毒酒抢落来，但是就袂安尼啊。秋月，莫怪你家己啊，有今日的结果是你家己做起来的。医生，医生，即摆病人情形？刚才毒酒啉无真多，又搁即时送的病院，经过急救以后，即摆已经脱离危险期了。多谢医生。不过病人经过中毒、洗胃以后，身体非常的虚弱，更加需要治疗。我知影。医生，那呢，阮是要让你去看伊。会用。多谢医生啊。是多谢。我该死，你是安怎要救我？你讲这是什么话啦？我答应过妈妈，我会一世人照顾你的啊！我无等你原谅，真是无价值。好佳在是医生甲伊急救，啊若无小芬都无妈妈，今仔日行到这个地步，我嘛唔对啦。小美啊，经过这边的劫数，你嘛应该感恩我。你也知影，人生有真侪代志是袂用强求的。为着你家己，嘛为着你的查某囝小芬，你就一定要重新做人，知影？我真是无迄个命给我落去。小美，你唔通放弃啦。你无死就好，你答应老婆，我搁自杀对无？小芬，妈妈对不起你。秋美，你答应我，以后不管拄到什么款的情形，都袂用摕家己的性命来讲算账，好好珍惜你家己，好无？你爱会记的，咱是好姊妹啊！你永远拢是我上爱的小妹。小美，即摆上重要的是把身体顾好，以后的代志再搁讲。是啊，文华讲的真对。小美，等你出院了后，你的人生就得重新开始。各位诚实的，甲恁交了，林七美的情况已经稳定啊，医生嘛有讲3天后伊就用去出院啊。到时阵，阮会派人直接送去警察局进行审问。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靠你的人。是我，你是我，一生的依赖。我承认，是我假做陈碧川的亲生查某囝。我害伊中风，我甲伊苦毒、凌迟，我甚至搁派人要去甲伊害死。我搁有几啊遍想要害死我的姐姐，这个罪我拢承认，我全部拢承认。你犯下遮尔啊罪的罪行，医局是拢原谅你，你为什么一错再错，而且搁去绑票陈碧川恁遮人？我无良知，我无良心，我毋是人，我犯这个滔天大罪，根本就无得来原谅。啊，不过伊是安怎会责备我？是安怎会怪我？是安怎伊阁要原谅我？要关心我？要包容我？我是天罪，我是魔鬼。
安怎袂拍我，袂骂我？你有敢知影？假如恁若责备我，恁若处罚我心肝内会后悔。不过偏偏啊，恁要关心我，恁要救我，我真是活得足痛苦的，我真是活得足痛苦的。你想怎要救我？我这个人我无对人哦，你家你这个，这个恁大家拢原谅我，不过先说，我也是伊在犯错，我也是伊在去伤害人，先说，我竟然还阁敢去害人，亲像我这种根本就无应该活伫个世间的，我真是大祸害，我真是一大祸害，我应该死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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拜托你让我死，我就不会死，让我死，好不好？我有心还有受罪，我拜托你让我死。喂，陈公馆。啊，是，我是陈秋玉。医生，送伊正常病院。无华，警方打电话来讲，秋玉伫新闻的时阵起笑，互人送伊正常病院啊。无华，咱应该带出来。秋玉，无毋对，咱是一定要去甲带出来。也毋过你得有心理准备，伊真正起笑。那连你嘛讲伊起笑啊？今日伫办公室的时阵，伊的精神都有问题。即马伫警察局，伊可能爱要抢大，才会发作。我唔相信，我唔相信秋碧的精神是伤。不管这是唔真实的，我一定要将伊抓出来。我想过去笑，你想要我相信我？我会把你将他放出去，给我放出去，给我放出去，放出去！有看见吗？我再放你想想，我还相信我？我没有这些人可怕，给我放出去！我相信跟我一样可怕，我一点也不可怕。我敢若想要安一个厝，一个温暖的家庭，甲一个疼惜我的人。我想要伫个，都敢若这一丝丝啊！是安怎我连这一丝丝的愿望都袂当实现？我用尽各种手段，用尽心血所得到一切，反正拢是无的，拢是空的。空空人生，这就是一场梦，一场空。我是上着上
话水会更大的女强人，大家拢尊敬我，拢欣赏我。哇，这种日子真是足美好，我足满足的。我这边吧，那呢？咱面色共款，半夜就走啊！你爸爸若唔知影我想过来，就敢若爱伊一个。我就对恁爸爸讲的对，我就是因为唔知影什么叫做是爱，所以恁爸爸无爱我。我都爱伊死，我无资格爱恁爸爸，我无资格爱小芬，我无资格爱姐姐，我无资格。时间过得真紧，捌一年、10年就过去啊。想起10年前遐个代志，秋美因为精神失常，无互法官判刑，也毋过，伊必须关在疗养院内底疗养。这段时间，莲花甲雅婷嘛结婚啊，因有一个后生，一个查某囝，生活过了真快乐。爸爸甲彩云阿姨，因两个人年岁愈侪，感情愈好，行世界旅行，做伙看书、画图。只是因定会思念伫日本读册的小林甲小芬。小林甲小芬缀长工去日本留学，两个人册读了真好，嘛真优秀，常常互老师讹乐。你哦，我甲看因的相片，知影心情足好诶，实在是人咧讲诶“有女万事足”。你家己嘛是共款，佮敢讲我？是啦，小芬甲小林对长工去日本读册遮尔侪年，命乖卡，成绩嘛真好。嘛一年哦，时间拢过去啊。咱拢加10岁啊！对啊，时间过得真紧，10年啊！我这两边啊，加足侪白头鬃的，也毋过这天公伯啊，共款对你遮尔照顾，又玩遮尔水。大概拢超过伊讲，互我欢喜。阿春甲物件拢准备好啊！你是不是即摆要看手笔？是啦，时间差不多啊，你我倒回来。今日有当事要来厝内开会，我无倒陪你去啊。阿妈，我先来走啊。好啊。你爱说你哦。我知影。秋美经过病院的治疗甲照顾，精神状况已经恢复了真多啊。你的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也无效。天若有情，天会了，只有将记忆挂伫阮心头。如今清醒才明了，人生的美丽。心若是不肯留，总是有真多理由做借口你的人。若是要走，目屎口干也无效。天
若有情天的留，只有将记忆赶伫阮心头。如今清醒才明了，提醒的美。